他是感动全中国的傻瓜，一人一马在雪域高原跋涉了26万公里。26万公里是什么概念？相当于进行了21趟2万5千里长征，绕了地球赤道六圈。而他从没延误过一个班期，也没丢失过一封邮件，投递准确率高达 100%。 这是平凡人的平凡工作，也是让全中国感动落泪的民间英雄。四川木里藏族自治县地处青藏高原东南角，平均海拔3100多米，这里群山环绕，地广人稀，没有公路，没有电话，牵着马驮着邮件的乡村邮递员成为散居在大山深处的群众以及乡政府与外界联系的重要桥梁。这种古老的通邮方式叫做马班邮路。19岁那年，王大河从父亲手里接过邮袋，踏上了马班邮路的漫长征途，一人一马一条路，这一走就是32年。由于长途跋涉，他的皮肤晒得黝黑，脸上也总是挂着点疲惫。送完今天的信，王大河拿起水壶往嘴里灌了口酒，酒的辛辣刺激可以缓解他漫漫送信路上的孤独。王大河牵着金龙去邮局，老婆婆坐在门前，他每天都来只为等儿子的来信。王大河拴好马，在广场上找到了局长，想让他给自己发匹马。金龙病了，接着跑邮路实在吃力，可局里穷得连马饲料都发不出来，更不要提马了。虽然没有新马，一月两次的邮路也不能断。局长交给了王大河几个任务，其中最重要的莫过于给五角乡的王玉生送录取通知书。山里孩子考学不易，县里要给他办欢送会，所以这通知书10天内必须送到。王大河郑重地点点头，明白手里信封的意义，领了村民们的信件和包裹后，王大河牵着金龙回去，给父亲买了药，问了花椒的价格，脑袋里想着进来的新鲜事。他想去老刘家借匹马，结果马没借到，老刘还让他帮忙送两只小猪，说这是国外的品种，一只可是要500块。王大河也不推辞，回家看了看闪电，他是金龙的媳妇，已经怀孕了，自然不能跟着自己跑，这趟路只能继续辛苦金龙了。他让妻子给金龙多备些玉米，我头粮食都不多，金龙吃多了山点不够了，那我们自己就少吃点嘛。在他眼里，邮路和马都比人重要。他带着金龙上路，沿山出发，一人一马的身影有些单薄，山谷翠绿，地上满是树桩。王大河想起局长的话，又不让看书了，我们也终于有点银两可以多了。山泉清凉，他俯身喝了一大口，顿时觉得神清气爽。天色慢慢暗下来，王大河就地烧火做饭，抱起篮子里的小猪，有些纳闷，什么品种的猪一头能值500元，自己一个月跑来跑去都挣不到这么多。愣神间，一只小猪跑了出去，王大河追寻无果，也就不再找了。夜幕降临时，他接着火光读起报纸，声音很大，还不是询问金龙的意见。在漆黑如墨的夜里，这是他壮胆的方式。次日清晨接着出发，山里的天气千变万化，大雨说来就来，王大河顶着层塑料袋在灰黑泥泞的路上艰难前行。天晴之后，他抵达一处崖壁，在上面刻下记号，这是他的习惯，每年路过都要刻下一笔。崖壁上的正字有些晃眼，那都是王大河这些年走过的风雨。跋涉许久，他终于到了第一站，老友瓦龙出来迎接。王大河将信递过去，瓦龙竟直接撕掉，这是他媳妇来的第三封信。当年他抛下丈夫和孩子离开，如今来信，瓦龙懒得去看。王大河劝说，指不定是人家回心转意。瓦龙摆摆手，这女人就是回来他也不要了。王大河不再多说，继续出发。眼前的草甸景色美丽，王大河明白，有些信呢，注定送不到人的心里。你肯定想象不到，一个小小的乡游园会对村庄的发展有着多么重要的影响。王大河看到村里百姓生活贫困，心里很不是滋味。之后每次跑邮路，他都会从县里捎上一些种子，外面什么卖得好他就带什么，有时还会带来一些优质种子。村民的收成大幅提升，直接从亩产200斤增产到800到1000斤。这天村民们照常围住他，七嘴八舌询问外面集市的价格，王大河耐心地一一回应，还说了最近许多的新鲜事，前面的孩子们也已经等候多时。王大河每次都会带来邮票，他提出问题，回答正确的孩子就能得到，这次只有一张。王大河思虑片刻，问了句中国的首都在哪，孩子一口同声地说了句北京。王大河愣了，这要怎么分？他牵着金龙就跑，他去了村委会，要给那个叫王玉生的孩子送通知书，村长却说没这号人，查了户口本才知道有个叫王扎西的孩子。王大河觉得王玉生一定是他的汉族名字，可村民们说他去雅族乡刷油漆了。王大河遂起身往那边去，山路湿滑，他不小心掉下山崖，双手紧握着缰绳才没让自己掉下去，好在金龙通人性，费力将他拉了上去。王大河静了静神继续出发，穿过一个峡谷终于到达了雅族乡，找到乡长让他帮忙寻找王扎西。
接着将那两头价值1000块的小猪送给了老六的亲戚。至于丢的那只，他中途回家抱了只普通小猪补了上去，只是恰巧碰上了正在刷墙的王扎西。他说王雨生是他们村的女孩，真名叫祥秋。王大河没办法，只好返回五角乡。到了后却被告知祥秋去雅族乡走亲戚了。王大河叹了口气，又掉头往雅族乡赶。结果那里的村民说祥秋跟着亲戚们去了水落村，那是离雅族乡最远的村子，况且最近下雨，道路不通。王大河想了想，还是决定带着金龙出发。那份通知书对孩子而言可是天大的事，雨季溪流冰冷刺骨，王大河趟水前行，胃又开始疼起来。他随身带着药，却没有热水，只能用冰冷的河水下药，将水赤红汹涌。王大河整整走了一天，才终于到了水落村。村民们十分热情，老扎西一见面就给他戴上了白色哈达。王大河满脸疑惑，一番询问后才知道老扎西的儿子今天要成婚，新娘正是祥秋。那个年代有个规定，结婚就不能上大学了。王大河急了，赶忙把通知书交到祥秋手中。学业和婚姻他总要选择一个。祥秋并非不想上学，只是老扎西家境优渥，他能嫁过来也算是高攀，要是悔婚无疑是打双方的脸。王大河找到老扎西，告诉他什么是大学，上大学有多好，可亲戚们却觉得他在多管闲事，直接让他滚。离开的路上，王大河看到了祥秋渴望又无奈的神情，那眼神让他觉得揪心。于是王大河又返回雅族乡，带着乡长连夜来到水落村。乡长觉得老扎西并不是反对祥秋上学，只是害怕面子上挂不住。于是在又一次的会议上，乡长让王大河起了一份保证书，承诺祥秋完成学业后立刻回来跟老扎西的儿子结婚，且大学4年不能喜欢其他人。保证人王大河，老扎西保全了面子，自然也就同意让祥秋去上学了。他不叫我写保证书，你可是名人呐、这老扎西觉得我都不如你。在老扎西眼中，王大河这个邮递员可是比乡长还要重要，是十里八村都知道的人物。乡邮员带着村里唯一的大学生往县里走，由于时间紧迫，他们不得不抄近路。绿色的山谷像一块巨大的抹茶蛋糕，王大河看着身边的祥秋不禁感叹，这么多年来还是第一次有人陪他走这条路呢。祥秋说起儿时的事，当年他从王大河手里拿到了一张邮票，正是上面的火箭图案让他对大山外的世界产生了好奇，从那时起他便有了努力学习走出大山的目标。王大河听着露出温暖的笑容，两人边走边聊。你这么多年天天在这村闹不闹火？闹火得很呀，但是没得办法，还是要走啊。如果不来走，谁哪个来走啊？山里的雨来得突然，祥秋想找地方躲雨，可时间紧迫，王大河坚持顶着雨出发。他让祥秋骑着金龙，可金龙本就生了病，如今又淋了雨，闹脾气时得立在原地，任王大河怎么推都不走，甚至一脚将他踢下陡坡，王大河滚落下去。祥秋见状急忙赶过去，王大河半直着身子，他大口喘气，嘴里不断淌血，痛苦地呼喊金龙。祥秋将他扶了起来。雨天后，王大河休息了一小会，为了不让祥秋担心自己，他想办法转移注意力。他问祥秋想学什么专业，祥秋说气象。山里气候多变，若是能提前知晓，村民会省去很多麻烦。王大河笑着点头，强忍着疼痛继续出发。两人来到那个满是树桩的山谷，眼前的美景让祥秋不顾王大河的阻拦，牵着金龙奔跑，结果金龙双腿脱力滚下山谷。王大河急忙去追，打了几个滚才来到金龙身边，可金龙的腿已经断了，他的身体不停颤抖，王大河心如刀割。为了结束金龙的痛苦，他摸出了一把刀。金龙似是知道主人要做什么，眼睛里落下滴泪。王大河嗓音嘶哑，喊着金龙的名字，将刀插进了他的脖梗。金龙不再动弹，他死了，死在这条自己走了无数次的路上。王大河呆愣在原地，半晌没说出一句话。晚上他还沉浸在巨大的悲伤中，山风拂面而过，王大河彻底绷不住了，他痛哭流涕，说自己回去后无法跟闪电交代，哭声回荡在静谧的山谷，显得越发悲怆。次日清晨，两人继续出发，在临近县城时，王大河撑不住了，他喷出一口鲜血，晕倒在草地上。再次醒来，已经是在县城的医院，医生感叹好在送来的早，再晚一小时，怕是命就没了。第二天，医院外传来敲锣打鼓的声音，王大河知道那是县里在欢送祥秋。他努力直起身，将手贴在窗户上挥了挥，车上的祥秋四处寻找，却终究没有看到医院窗户上那只带着祝福的手。王大河康复出院后，到邮局去了一趟，老婆婆依旧坐在那里。王大河掏出些钱，说这是他儿子给的，让老人放心，以后每个月他儿子都会寄钱过来。老人点点头，
王大河回到家，媳妇说闪电一直待在后山，怎么叫都不回来，好像是在等金龙。王大河急忙跑过去，看到闪电旁边多了头小马驹，他眼眶湿润，嘴里喃喃道：那个马驹好像金龙啊，给他起个啥子名字呢？就叫金龙吧。就叫金龙吧，这个名字起得好。影片根据真实故事改编，片中王大河的原型是梁山彝族乡油头地员王顺友，他被评为全国劳动模范，并入选2006年感动中国十大人物。在担任乡油员的32年里，他在平均海拔3000米的雪域高原上跋涉了26万公里，从没延误过一个班期，也没丢失过一封邮件，投递准确率高达 100%。 无法想象在如此极端恶劣及危险的环境之下，他是怎么坚持了30余年。或许是乡亲们的一声声感谢，或许是看到乡亲们拿到信件后的笑脸，亦或者是乡亲们每次看到他是充满期待的眼神。从前车马很慢，书信很远，一生只够做一件事，这正是王顺友一生的写照。2014年，随着莫离县全线公路拉通，原有的马班邮路彻底解散，马班邮路成了历史，王顺友也成了那段历史最后的见证者之一。可惜退休后的他还没享几年清福，就被病魔夺走了生命，于2021年5月30日因病去世。王顺友的事迹令人动容，但千万不要忘了，像他一样辛苦的乡游员不止一两个。在影片最后的字幕里，我们看到直到影片拍摄完成那年，梁山州还有25位跟王顺友一样的马班邮路乡游员，他们用尽一生行走在漫长艰辛的邮路上。这条邮路虽然不起眼，却将深山里的乡亲们与外面的世界紧紧系在一起，将亲人朋友之间的牵挂牢牢绑在一起，他们值得我们的尊敬。